大家好，我是秋平，我现在来到了贵州黎平，这个是一个历史文化名城啊，明清的历史特别多。今天来到了是一条街道，算是黎平最具有特色的街，当地人称为翘街。为什么？我们现在站在这个地方属于一个高处，再往前走一点呢就是低处，再往后面就是高处，它相当于一根扁担一样的，两头翘，中间低，在当地的老百姓称呼为扁担街，我们说土话呢就扁担街，非常有意思的一个地方啊。现在我们就是去走一走，并且呢，它这个街道保留了很多明朝的特色。来到这里，有一位工作人员看到我们在拍视频，他就向我们简单介绍了一下这个翘街还有黎平的历史。为什么叫翘街？它是根据明朝地形地貌而建，两头高，中间低，像翘起一条扁担一样。扁担反过来的一样。在明清的时候，黎平当地老百姓叫扁担街，扁担两头翘，是这种来的。如果你是外省人，你进到了黎平来，你一定感到很奇怪。黎平是个侗族之都，那么这条老街为什么有这么多的仿徽派建筑呢？这个要根据明朝来讲了。明洪武18年1385年，那时候黎平出现一位农民起义首领，朱元璋派他第6个儿子楚王朱桢和郑国公汤和率领30万大军过来剿灭这个农民起义首领。剿灭过后，朱桢为了腾兵，驻扎在黎平建武开卫。朱桢就想，因为我30万大军当中有80%的士兵是我安徽凤阳人，我既然要腾兵驻扎在黎平建武开卫，那么又要不使我的士兵有思乡心切，所以我建造的房子要和我当地一样，就出现这条老街很多的老式建筑物都是仿徽派建筑，徽州文化，这个就是徽州文化先生，青砖灰瓦马头墙。你看再一个这条街全长1公里，它还保持明清的风貌。外面这个石头不是铺了好看它有讲究的，就是呢，外面这个石头就是官人走官道，民走民道，中间这个白石头就是明清的时候这个当官抬轿子那些当官的走的，两边那个青石头呢就是我们老百姓走的。再一个来讲，黎平在明洪年间那时候不叫黎平，那时候叫什么呢？那时候黎平呢叫武开卫，又简称武脑寨。武开卫，卫就是腾兵驻军的地方，武脑寨就是呢根据黎平这个县城5个脑组建成来的。到了永乐11年1314年，永乐皇帝才是正式命名为黎平府，比我们现在的这个地级市还要可怜当时的黎平府，我们地级市属于是凯里州，当时的黎平府内管镇远、天柱、锦屏、三会、榕江、从江，湖南的泾县、广西的三江都属于黎平管。现在我们继续往前走，看一看这条老街。现在呢是往下走，走台阶形式的，相当于这里属于扁担的一个头部翘起来。刚刚那位工作人员非常热情看到我们拍视频，就把这条老街的来历和黎平的一些历史向我们讲述了一下。大家看看这些建筑是不是明显的马头墙、徽派的等等。他也向我们介绍了为什么会存在这种建筑风格。正常来讲的话，贵州离安徽、江西都比较远嘛，刚好呢是因为在明朝的时候，朱元璋的儿子朱桢来过这个地方。说到朱桢，大家如果有印象的话，就是我去年在武汉看过朱桢的陵墓，就是相当于在朱元璋那个时期，贵州已经纳入到中央版图管辖范围之内，所以呢就有士兵镇守，那来源的那些士兵都是安徽带过来的。为了避免我们说的士兵思念故乡，就把建筑风格弄成老家一样的，相当于是故土难离。你包括现在假如说一个人从老家出来，在外面待久了，时不时还会想念故乡的我们说的房屋、故乡的山水等等。现在这些建筑保留下来的基本都是属于明朝建立的，
在明清这个时候非常热闹啊，因为黎平县当时属于一个地方的首府所在地，就是管好多个地方，黎平周边的县城都是属于归黎平管。两湖会馆这种是干嘛用的呢？如果大家去重庆，可以看到更多两湖两广，它相当于是当时很多人来这里做生意，就是湖南湖北的人来这里做生意，在这里就搞了相当于一个商会一样的。这个地方在上个世纪30年代还有一次重要的会议，叫做黎平会议，就是在这个地方。现在我们走进去看一下。同时呢，这里当年是一个大的宅院，就相当于是地主宅院，是姓胡的。那么它这里呢分为3进，沿着街道这里呢就是商铺，中间就是住房，最后面的呢就是相当于它的后花园，大概占地面积是2000平方米，属于非常大的。这种大家应该非常明显的认识，以前这里就是我们说商铺，放了很多东西。那以前的地主打个比方说卖布卖其他的都是在这个地方进来了。当时这个姓胡的地主呢，他这边就是店铺有2种东西，一个是布，一个是酒，这边就是相当于布庄，应该很多人看过了，很大吧，而且还有2楼。当时可能很多人做衣服就是在这个地方买布做衣服，你看这些有点像我们说的旗袍的样子。这边就是当时的酒庄，他一边卖布一边卖酒，所以生意做得最大。他整个这个服饰宅院是当时整个翘街，就是扁担街最大的一家，2层的商住两用的房屋。我们刚刚看的属于它前面的店铺商铺，有布庄有酒庄，然后现在我们走进去呢，台阶上去有这些就代表当时他的家族财力是非常雄厚的，因为一般人老百姓呢也修不起来这个，特别是他这个门口这个对联，就是说他当时是请人专门我们古代讲究风水学嘛，建房子呢一定会请人看的，他这里也是一样的。进入这扇门之后，就到了他居住的地方了，因为是前铺后居，就是前面店铺，后面是居住的，再后面就是花园。那这里呢房屋也挺大的，这栋建筑大概是属于清朝嘉庆年间建立的，就是乾隆的儿子嘛，到现在呢差不多200多年了。现在去会议室看看，当年就是在这个地方召开了会议。遵义会议大家应该听过吧？它这里呢属于遵义会议前面的一个重要会议。在会议室旁边是周总理的办公室和卧室，是一起的，环境就是这个样子。这里当时是总的一些个办公室，电话机，还有那个煤油灯，还有一些地图。这个是朱老总的办公室和卧室。我们经常走一些地主大院还有富商的大院，发现呢他们对安全是比较注重的。看了一些围屋，它整个房屋呢都是属于军事城堡式的，就是防范土匪用的。那么他这里也是不例外的，他这个家族在当时黎平是非常富裕的，所以呢他在家里呢设置了一个相当于暗道。就打个比方说，如果旁边的土匪攻打或者说进入他这个宅院，他们家族肯定要逃跑要躲避嘛，就是从这个地方出去。平时呢这里就是关闭的，以为是一个窗户，那么土匪来了他就把这个打开，从这里呢出去，或者是说人跟财产一起运送出去，刚好是通往隔壁家族啊。所以说它这里的作用就是这个样子的。西北、南方、北方大的宅院都有这样的。走完临街的店铺还有住宅，第3重就是他们当时的后花园，现在都看起来环境非常不错。
在那个时候呢更不例外，还挺大的。春天来了，很多树木开花了，那这里有很多蜜蜂，相当于是在传播花粉。我们已经到了这个宅院的最深处，看看这个马头墙，挺高的。在这个桥下面还有一个井，在当时没有自来水，他们喝水基本是在自家院落里面开凿了水井。现在肯定是没有了，但是当时这个地方每天都有人来。现在去2楼看看，这个楼梯估计也是当年的，还能听到一些吱吱吱的声音，并且呢，它这个非常宽，跟我们去其他地主大院，特别是在湖北那山里面的地主大院不一样啊。它那个头梯很窄，这里非常宽，代表它的财富是非常深厚的、雄厚的，因为他是做生意的嘛。在临街就有2间豪华店铺。我们继续走在这条街道上面，大家明显的可以看得出来，这个颜色是不一样的。给大家说一说啊，中间这个是代表着官道，就只有当官的才能走，两边呢才是当时的平民老百姓。那么在古代呢，一直有这种我们说的讲究，特别是嘉峪关呢还更清楚，大家可以去看看。大家看一下这些建筑，很长的时间了，也是上下2层，下面都是店铺，上面以前可能也是住人。刚好再看看马头墙，2个马头墙把这个房屋夹起来，就是防火防盗的作用。我们这条街呢，现在站的这个位置，刚好是相当于是凹进去一样的，2头升起来、翘起来，这个就是一开始我们说的扁担街、扁担街的说法。当年毛主席就在这里住过，这个地方就是当年毛主席居住的。他在这里住了没多久，看看这个房屋里面的摆设，桌子，还有床。因为当时贵州这边属于阴冷的地方嘛，就天气比较冷，所以呢，基本上在房间里面都有个火盆，不像现在有空调那些，当时烤火都是靠火盆的。看了这里的老街，我们再去看一下黎平当年的府衙，相当于是知府衙门。走进来，发现非常大，感觉跟以前的宫殿很相像。远处那个就是相当于是大堂，当时的父母官在那里办公，左右2边就是下面书吏的办公房。比方说，当时的管理户籍的、管理税收的，还有管理兵役的，就是在2边。因为他管理周边好几个县，公务非常多，人口税收都是非常庞大的，自然而然当时的那些官吏也非常多。这个里面相当于就是当年的知府办公的地方。一般的话，这里属于大堂，现在肯定不是了，因为这个地方是重新修缮过的。在大堂后面就是知府的卧室，还有休息的地方，以及他们家属都是住在后面的。环境就是这个样子，非常不错吧。